享幸福而已。MV 大卫重复部歌词倾诉，想在蓝绿之外开辟新的道路。柯文哲最新竞选歌曲甚至隐晦带入蓝白合情境。你说你都有做，却现在敷衍我，你把我当空气，交代的都略过，说好理性沟通，其实在针对我，你都没做。要讲功年轻票群，中秋节假期，柯震宇发布 MV City Pop 曲风，则是要向林强的经典歌曲《向前行》致敬。2024年的这次总统大选，应该有不同的色调，要出现白吧？所以才有那个明明白白跟蓝蓝绿绿做了呼应。或许他就希望能够让这样的音乐的表现不要那么绝对性的，一定要贴合，让别人觉得是一个竞选歌。音乐人点评这首歌非典型。再举个例，赖清德的竞选歌曲就是直接对比。细数绿营八年政绩，既有台语歌曲加上客家原住民语，展现大选格局，同时针对不同族群也有不同设计。口号朗朗上口，主打棒球应援风，要号召国际民主盟友。至于蓝营的侯友宜，目前还没有官方竞选歌曲，但这首歌倒是很常出现在造势场合里。等整合完成之后，他才会出现配合核心的整个的 slogan， 再来做完整的论述，再出现竞选主题歌。要做到情境触动人心，蓝营竞选歌曲可能整合后再议。TVBS 刘俊惠台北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